那么在高的这些well paid 这些工作的话，这个是通常是服务行业、高科技啊这些领域是吧？那这些领域里边，中国的比例只有40%几啊，41%。那所以这个是一个就是说需要解决的一个问题，因为我们比如说我们刺激这个基建啊，我们投资4万亿，那就可能大量的铁路、公路啊、铁公基的建设啊，这个基建，但是呢，这个带不来这个服务业的提升，所以这一块我觉得啊非常非常的这个重要。那么我们可以看别的国家这个地区的情况，你像这个服务业在美国是差不多77%比重啊，这个法国是79%啊，日本也达到76%，就连这个印度啊也是55%，那香港是95%，啊，中国现在41%，那你想从41%要向70%、80%迈进，这个中国在未来几十年啊，这个转型的这个任务还是很艰巨的。但不转是不行，因为什么呢？如果没有这些转型的话，我们如何来这个增加新的就业机会，顾这个未来这个增长的这1亿多的大学生？啊，未来10年我们就要增长1亿多大学生，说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啊，如何来这个更多的提升我们的这个经济。第6个趋势呢，就是要从这个资源密集啊到知识密集啊增长中国经济增长的发展。所以现在这种粗放式的这种这个中低技术水平的啊环境这种破坏型的这种经济，我觉得已经这个就很成问题。包括现在中国的 GDP 啊不到美国1/3，但已经很快就会成为全球最大的温室排放国，包括是最大的水泥、钢铁啊这个原材料消耗啊。所以说这个现在我们讲绿色经济啊、低碳经济，那这一方面都是知识含量很高啊，都是需要人才啊。所以说这些转型的关键还是在人才啊，在人才的发展。第7个这个趋势啊，我认为是从这个只重视经济科技创新，要到社会创新并重的发展模式的转型。就我们在过去几十年，我们都谈到就是重视这个经济啊，我们要重视科技创新。实际上这个创新是个全方位的，就是我们只有科技创新，没有社会创新也是不行啊。包括这个社会的这个机会均等啊，社会公正啊，包括这个个人价值多元化的这个需求满足啊，这个人文学科的这种重视。啊，我前几天在这个哈佛大学参加他这个美国华人这个教授这个人文社科教授的一个年会啊，然后请我去做一个主题演讲。那么我就在上面讲，就是中国如果现在就是包括在会的很多人的反应，就是中国现在光重视科技不重视人文，可能啊未来发展也是会有很大的枝叶。就这是这个一个平衡发展问题。说这个社会建设、社会公共政策、制度发展啊，包括这个社会文化理念创新啊，包括智库。啊，现在我们做这个中卫全球化研究也是一个智库，就是这种智库啊，就是说能够给政府提供更多的这个各方面的这种独立的这种政策建议啊，也是非常需要的。那所有这些也是需要靠人才，啊，这个也是需要靠人才。第8个呢，这个方面的这个趋势哈，就是最后一个趋势，我总结就是从主要面向国内人才资源到面向国内国际2种人才资源。啊，咱们今天正好这个外山局的这个专家也在啊，这个领导也在说，实际上我们已经做这个事儿，但是我认为可能还需要做得更多啊，力度更大。比如说这个我这儿有个数据啊，就《华尔街日报》啊，这个今年的这个1月26号啊，报道的美国政府啊一个能源部一个机构统计的一个数据，就是2002年在美国拿到科学和工程博士学位的外国留学生，到了5年以后啊，它有一个这个 pattern， 就5年以后到了2007年。仍然滞留在美国的比例，中国是全世界最高的，啊，你看这个第一是中国是这个留美这个92%，也就是说来了100个，可能回去了8个，回去那8个还不见得都回到中国大陆，可能回到了香港啊，回到了新加坡什么的，啊，这比印度啊，这印度已经是很大的一个人才流失了，但印度只有81%啊，你像这个台湾只有43%啊，韩国只有41%。日本只有33%，泰国只有7%，就是100个学生里边，泰国回去93个，说这个我就觉得这个数据实际上就是美国统计数据，这个是它的这个一个，就是你再看的话，仔细看它就是不仅我们这个比例是最高，而且我们这个绝对数是最大的。你像中国有2000多个这个理工科的博士，啊，比印度实际上比例比我们低的，但印度的绝对数我们是它的差不多4倍。这个3、4倍啊，所以我觉得
这个数字很说明问题，就是说中国现在这个对人才的这个吸引，特别对高端人才的吸引，啊，这个力度是需要进一步的加大。那么美国科学杂志也报道，前2年报道就是说，现在在美国所有大学里边啊，现在来读博士的学生啊，不是来自于美国的学校，啊，输送博士最多的第一个是这个清华，第二是北大，啊，他附了一个图叫做 a matter of degrees， 啊，那么像这种美国最好的公立大学 Berkeley 啊，这些都排到后边去了，啊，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就确实值得我们说这个深思，就是说中国为什么对这些高端人才的吸引力啊，这个不足。啊，包括我去年出版了一本书叫《人才战争》，我就觉得这个谈到了，就是说，其实美国有很多值得中国学习的地方，就是怎么样留住人才，啊，怎么样来发挥这个人才的优势。那么实际上我们都知道，这种国际人才对这个社会的作用是非常大的，啊，对这个国家的建设是非常大的。而且比如说你要搞创新，你必须要靠国际化的人才，啊，这个按照美国这个考夫曼基金会的报告，比如说在2006年的美国专利申请里面，25%都是来自国外的移民，啊，比如像你们在座的，都是对美国经济贡献都是啊，这个都是非常大。而且95到2005这10年间的这个工程和高科技公司25%创办人也是来自国外，啊，而且这个一半的硅谷创业，而且全美的工程师里边，科学家里边47%是外来移民，所以这美国它这个优势和它的这个发达。它确实就是不是这个，只是这个一些基本的，它有一些根本性的东西。这特别是它对就是全世界人才上这个上面的优势。比如我知道现在美国只培养了40%的诺贝尔奖，但是70%的诺贝尔奖都在美国工作，啊，全世界62%的顶尖科学家在美国工作，啊，你像这个硅谷里边52%的公司都是外移民创办的，像典型的就是这个 Google、Yahoo 这都是啊，这个我们都知道。所以说我觉得就是说。中国要发展也是这个问题，比如现在中国大学生这个失业啊，就是说就毕业找工作难，我认为很重要的问题就是中国缺乏这种创新性的人才，就是比如说能够提供就业机会的人才。比如现在中国现在大学生一毕业都要去抢做公务员啊，这个有100多万人报考公务员，有的这个公务员位置好几千人报一个位置，所以我觉得不是很正常，就是大学生毕业应该这个。去一些更多第一线或者这个能够去科技啊、创业啊，或者是搞这些能够生产性的这种部门。那么为什么原因呢？就是这个没有这种就业机会，对吧？这个不能都去当村官，所以说这个他确实是需要培养更多的这种创业人才。那我们都知道，比如说像这个海归回国创业就提供很多就业，就像李彦宏回去创办百度，百度现在加起来上下游加起来可能雇了1万名大学生。啊，他这个就是提供很好的这种就业机会，包括像这个马云的这个阿里巴巴也做很多的这种各种淘宝网啊什么的，也上下游加起来也有几十万人。那这里边可能大量都是有知识性的人才。说中国的未来是需要大量像这种就是有创意的、有这种创业能力的人，啊，包括这个民办企业来提供更多就业机会啊，而不是这个多去考公务员啊这种。另外一个就是说，这个我们现在这个国际化的人口这个比例也很低啊，这个实际上你要成为一个人才这个城市这个吸引力的话，这个人口比例，比如现在中国的这个大城市的这个国际人口都不到0.5%啊，北京、上海、广州。那你像纽约这个移民啊，外来人口占了40%啊，这个其他的都是超过10%，这个都是非常大。那么中国在这个领域，我觉得还有很大的这追赶的这个空间啊。包括你就像这个在香港工作的这个美国人就有6万人，那么中国去年发的这个外国工作签证的外国人多少？22万，整个中国只有22万啊，按照最新的这个人才这个白皮书的这个数据，